7-8千一个月。哎，也不少啊。还可以。那您是做什么工作的来拿7-8千嘞？我是医生。哦，医生啊。哎。你是看哪一门的？哪一科的？我看内科的。内科是不是？哎，那医生是算事业单位吗？事业单位。哦。你是一直干这个的？一直干这个。您工龄多少年了嘞？38年8个月。哎呦，也挺长的呀。哎。就等于就是你的，就是一辈子基本上就奉献给医生了。对。医务工作者嘛，啊，嗯，就是您干了这么多年的这个医生啊，有什么心得吗？心得嘛，治病救人。哎呦，呵呵是是是是是，嗯，那你是什么缘故了，就从事了医生这个行业了嘞？那是那个时候在学校里嘛，考从医了嘛，就从医了嘛。你学的就是？哎，对，这个的，然后就是。你在一直在这里工作，你就在杭州这边的医院里上班的？嗯，省人民医院。省人民医院，嗯，哎呀，不错的医院。还可以，三甲。是是是是。嗯。那您现在这个退休生活过得怎么样啊？退休生活我一个人过。啊？老伴呢？老伴走了。提前走了是吧？哎，对。那你一个人过，有没有一点孤独感呢？没有。我早上出来啊，也很开心的是吧，啊，我小孩子有2男1女，他们都要我去，哦，还是一个人自由，我喜欢一个人。一个人？那你现在就是一个人独居是吧？对。奶奶，您今年高寿啊？86岁嘞。哎，那不简单。生活能自理吗？生活能自理。对。那您将来打算老了怎么养老嘞？到时候再说吧。有没有打算去养老院之类的？也可能。